刚刚那个片头精不精彩啊？其实啊，真正的状况是这样子的。 叫咩扯啊啦！一点咩拖钩，吼 <laughs>、哦，真正有影气死。不过还好啦，今天呢还是有拉到一只小石斑。 大叔的影片看完了，希望大家喜欢大叔的影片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开始要进入我们周调的旺季，也就是说，当东北季风转弱了，所以呢，这时候呢，风跟浪呢会特别的舒服。那如果大家对于周调有兴趣，欢迎一起来加入这行列哦。OK，如果喜欢大叔的影片，请记得追踪大叔的影片哦。您的支持对大叔在制作影片上是很大的动力哦。OK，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喽。 拜拜。Bye bye